my God! Oh my God! 今天，我们将用科学的角度探索气象事件背后的复杂真相。2024年4月23日，一场罕见的春季暴雪袭击了芬兰南部地区，给芬兰首都赫尔辛基及其周边地区的交通带来了严重破坏。自本周一晚上以来，持续的大雪和冻雨导致了电车运营中断，公车延误或取消，甚至造成了机场航班的大规模延误和取消。据芬兰气象研究所的资料，在过去的两天里，芬兰西南部地区积雪深度普遍超过20厘米，约8英寸，其中赫尔辛基北部的努尔米耶尔维地区更创下了21厘米，约8.3英寸的新纪录。气象学家保利·乔基宁表示，在该国西南部地区，在春季这么晚的时候，从未有过如此大规模的降雪。这场异常严重的春季风暴不仅造成了严重的交通中断，也给当地居民的日常生活带来了巨大不便。人们不得不在街道上艰难地穿梭，许多学校和企业也不得不临时关闭。赫尔辛基地区交通管理局 HSL 表示，由于冻雨导致架空电线结冰，该市中心的有轨电车系统不得不全面停运。此外，许多公交线路也出现了延误或取消。据当地报道，赫尔辛基机场也受到了严重影响，数十个航班被迫取消或延误。机场运营商 Finnair 表示，由于严峻的天气形势，不得不限制飞机数量并放慢机场运营，以应对冰雪堆积对跑道和机翼造成的影响。在赫尔辛基以外的其他城市，情况也同样严峻。位于南部的图尔库也因大雪而迫使当地的公交系统基本瘫痪。据报道，一些公车甚至因雪堵道而偏离航线，最终掉入路旁的沟渠。谢谢您按赞、留言、订阅和开启小铃铛，我们每天更新。令人沮丧的是，气象预报显示，这场强烈的春季风暴将持续至本周三，届时降雪才可能有所减弱。而在此之前，芬兰的交通秩序很可能仍将处于瘫痪状态。这种罕见的四月大雪在芬兰已经有50多年历史了。据当地气象部门介绍，上一次芬兰首都在4月23日出现类似规模的降雪，可以追溯到1972年。气象学家维尔·西斯科宁表示，南方在这个晚春季节出现如此大规模的降雪是非常不寻常的，甚至可以说是极其罕见的。这种奇特的天气现象在芬兰也有一个专门的词语来形容 takatalvi， 以及春季突然来临的寒流。不过，即使对于这个向来被认为是冬季天堂的北欧国家来说，这场四月暴雪也着实让人出乎意料。尽管在接下来的几天里，气温预计将逐渐回升，但这场创纪录的春季暴雪无疑给芬兰的交通秩序和居民生活带来了严重打击。维修人员正在全力以赴地清理道路和铁轨，希望能尽快恢复正常运营。但对于习惯了温和春季的当地居民来说，这个 Takatalvi 式的寒潮无疑是一个意外的惊喜。暴风雪的形成是一个极为复杂的过程，其中涉及大气中温度、湿度、风速等多个因素的相互作用。首先，形成暴风雪的关键在于大气中存在温度与湿度的显著差异。这种温差往往源于冷暖气团的对峙，尤其是当一股来自北极地区的寒冷空气遭遇来自热带地区的温暖湿润空气时，温度梯度极为明显。其次，当这两股不同特性的空气团相遇时，由于密度差异，较重的冷空气会向下扩散，而较轻的暖湿空气则会上升。这种对流运动为后续暴风雪的发展奠定了基础。与此同时，这种空气对流还会带动水汽凝结成大量的厚重云层，云中的水汽在重力作用下凝结成雪花或冰粒，最终以大量降雪的形式降落到地面，形成了暴风雪的雪堆。此外，值得一提的是，当这些云层遭遇强劲的风力作用时，雪花或冰粒就会被卷起，形成猛烈的气旋，这进一步加剧了暴风雪的破坏力。不能忽视的是，温差及其所引发的气压差异也是暴风雪形成的重要动力源泉。这种气压差驱动着强劲的气流，使得寒冷干燥的空气和温暖湿润的空气不断对流交织，最终导致了暴风雪的产生。特别重要的是，
全球气候变化也在一定程度上影响着暴风雪的频率和强度。随着极地冰川持续融化，北极地区变暖，这些变化可能会使得暖湿空气更容易侵袭至寒冷地区，从而加剧了暴风雪的发生。更值得注意的是，人类活动导致的环境污染也可能对暴风雪的形成产生一定影响。大量的温室气体排放可能会改变局部地区的热量分布，进而影响空气流动模式，从而改变暴风雪的发生概率。需要关注的是，暴风雪的形成还与地形条件息息相关。当寒冷的空气流经高山地区时，上升气流会被迫激发，从而产生更强劲的暴风雪。不能忽略的是，海洋作为水汽的重要来源，也在暴风雪的形成过程中发挥着关键作用。当海洋表面温度较高时，就会向上输送大量的水汽，为暴风雪的发展提供充足的养分。更应该重视的是，人类活动本身也可能加剧暴风雪的强度。比如，大规模的工厂排放、汽车尾气以及农业活动等，都可能向大气中注入大量的热量和水汽，从而进一步推动了暴风雪的形成。更为关键的是，当这些触发因素相互作用时，会产生更复杂、更剧烈的暴风雪事件。需要特别留意的是，气象观测和预报技术的进步，也使得我们能够更好地预知和应对暴风雪的来临，这对于减轻其造成的损害至关重要。首先，掌握暴风雪形成的各种触发因素是十分必要的。温差是暴风雪形成的根源，当寒冷干燥的空气遭遇温暖湿润的空气时，由于密度差异引发的对流运动就成为暴风雪的基础。与此同时，大气中的水汽凝结成大量云层，也为风雪的降落提供了条件。而当这些云层受到强风的卷扫时，又会形成猛烈的气旋，进一步加剧了暴风雪的破坏性。此外，温差所导致的气压差异也是暴风雪得以持续的动力源。这些气压差驱动了寒冷空气和暖湿空气的不断对流交织，使得风雪事件层出不穷。其次，需要关注全球气候变化对暴风雪的潜在影响。随着极地冰川的持续融化，北极地区的温度不断上升，这使得原本活跃在高纬度地区的寒冷空气更容易侵袭至中纬度地区，从而增加了暴风雪的发生概率。此外，人类活动导致的大量温室气体排放也可能改变局部地区的热量分布，从而影响到空气流动模式，从而进一步影响暴风雪的发生。因此，应对全球气候变化可能有助于减少暴风雪事件的频发。与此同时，地形条件也是不可忽视的一个因素。当寒冷空气流经高山地区时，由于地势的影响，会被迫出现上升气流，从而触发了更强劲的暴风雪。同样的，海洋作为水汽的重要来源，也在暴风雪的形成过程中发挥了关键作用。当海面温度较高时，就会向上输送大量水汽，为后续的风雪事件提供了充足的养分。值得一提的是，人类活动本身也可能加剧暴风雪的强度。大规模的工厂排放、汽车尾气以及农业活动等，都可能向大气中注入大量的热量和水汽，从而进一步推动了暴风雪的形成。这些人为因素的存在，使得暴风雪的成因变得更加复杂，也给我们的应对带来了更大的挑战。不能忽视的是，当这些触发因素相互作用时，会产生更复杂、更剧烈的暴风雪事件。比如，温差带来的气压差异和对流运动，与全球气候变化引发的温度变化，人为活动导致的热量与湿度变化，以及地形和海洋的影响等，都会在一定程度上相互影响、相互促进，从而产生更加强烈的暴风雪。这种多重因素的叠加，使得暴风雪的形成机理变得更加难以预测和把握。特别重要的是，随着气象观测和预报技术的不断进步，我们能够更好地预知和应对暴风雪的来临。精准的天气预报有助于及时发出预警，从而为人们的防范和应对工作争取宝贵的时间。同时，气象部门对前兆信号的有效监测，也有助于我们更好地理解暴风雪的形成过程，为应对工作提供科学依据。这些技术手段的不断完善，无疑是减轻暴风雪灾害的重要保障。
需要关注的是，暴风雪形成的机理并非完全可预测，大气系统中的微小变化都可能导致截然不同的结果，这使得暴风雪的预防和应对工作面临巨大挑战。即使我们已经掌握了暴风雪的各种触发因素，但由于大气系统的高度复杂性，一些细微而又关键的环节仍然难以完全把握。这就要求我们必须保持高度警惕，对暴风雪的形成机制保持持续关注和研究，以不断完善我们的应对措施。更值得注意的是，人类活动所产生的各种负面影响也正在加剧暴风雪的发生频率和强度。温室气体排放引发的气候变化、工厂排放和汽车尾气带来的环境污染等，都可能对暴风雪的形成造成不利影响。因此，我们既要认真研究暴风雪的自然成因，也要关注人类活动对其的潜在影响，在应对暴风雪灾害的同时，也要积极主动地改善和保护好我们的生态环境。更应该重视的是，只有综合运用多种学科的知识和技术，我们才能更好地理解和应对暴风雪的形成过程。气象学、气候学、地质学、环境科学等相关领域的研究成果都为我们提供了宝贵的参考依据。只有充分整合这些知识体系，我们才能更好地把握暴风雪的形成机理，从而制定出更加有效的应对措施。需要特别留意的是，暴风雪的形成过程中还涉及一些容易被忽视的因素，比如地表植被的变化、人类建筑与工程设施的影响等，都可能对局部的气流模式产生一定干扰，从而影响到暴风雪的发生。这些看似细微的因素，在某些情况下也可能成为关键的触发点。因此，我们在研究暴风雪成因时，需要充分考虑各种可能的影响因素，力求建立一个更为全面和系统的认知框架。暴风雪主要发生在高纬度和寒带地区，尤其是北美大陆和欧亚大陆的北部地方。首先，这些地区地理位置偏高，处于冷带或亚寒带气候，冬季温度普遍较低，为暴风雪的形成提供了良好的温度条件。其次，这些地区地广人稀，人口密度较低，作为气团对峙和暴风雪发生的主要区域。与此同时，北美大陆和欧亚大陆广阔的地域特点，为冷暖气团的对峙和相互作用创造了有利条件，进而推动了这些地区暴风雪的频发。此外，值得一提的是，北大西洋和北太平洋等大洋对暴风雪的形成也发挥着重要作用，它们为高纬度地区提供了充足的水汽来源，为暴风雪的发展奠定了基础。不能忽视的是，地理环境条件的差异也造就了不同地区暴风雪发生的特点。特别重要的是，北美大陆东部和欧洲北部沿海地区，由于受到温暖洋流的影响，温度相对较高，但同时也更容易遭受强烈的气团对峙和剧烈的风暴侵袭，这使得这些地区成为暴风雪的重灾区。更值得注意的是，位于北美大陆中部的大平原地区，则因受到内陆气候的影响，冬季寒冷干燥，同时又易受到来自北极地区的寒流侵袭，因此也是暴风雪频发的热点。需要关注的是，欧亚大陆北部的西伯利亚地区，由于地理位置更加靠近北极圈，冬季温度更低，且受到来自亚洲内陆的干冷空气团影响，暴风雪的强度和频度通常更高。不能忽略的是，地中海沿岸国家，由于受到地形和海洋的调节，冬季温度相对较高，但偶尔仍会受到来自北方的寒流侵袭，也会发生一些暴风雪事件，只是强度和频率相对较低。更应该重视的是，北美大陆东北部和欧洲北部沿海地区往往是暴风雪最为活跃的区域。这些地区既受到来自北极的寒流影响，又能吸收来自大西洋的丰富水汽，同时又处于冷暖气团交汇的前沿，这些条件的叠加使得这里暴风雪的发生频次最高，强度最强。更为关键的是，这些地区多为人口密集的城市和工业区，一旦遭受暴风雪袭击，不仅会造成大量财产损失，还可能导致严重的人员伤亡，因此更应引起充分重视。需要特别留意的是，气候变化对这些暴风雪热点区域的影响也逐渐凸显。随着全球气温的持续上升，北极地区的冰川融化速度加快，
这可能会改变当地的气压和风向分布，从而使得暴风雪的发生频率和强度发生变化，这无疑增加了我们应对的难度。值得一提的是，北美大陆西部和欧亚大陆东部地区虽然也会遭受暴风雪侵袭，但相比前述热点区域发生的频率和强度通常较低。这主要是由于这些地区更加偏远内陆，距离大洋较远，水汽补给较为有限，同时也不太易受到剧烈的冷暖气团对峙的影响。但与此同时，不能忽视的是，当这些内陆地区的寒流遇到来自太平洋或印度洋的温暖湿润气流时，仍会产生强烈的对流和风雪事件，只是持续时间相对较短。此外，山地地形的影响也使得这些内陆区域的暴风雪呈现一定的局地特点。容易被忽视的是，地中海沿岸和北非等亚热带地区虽然暴风雪发生概率较低，但偶尔仍会受到来自欧洲北部的寒流侵袭，产生一些局部性的风雪事件。这主要是由于这些地区的地理位置和气候特点决定的，即处于温带与亚热带的过渡地带，温暖湿润的同时也可能遭受寒流的影响。虽然此类暴风雪事件较为罕见，但一旦发生，也可能给当地的社会生活和基础设施带来严重冲击。因此，即便是这些相对较暖的地区，也不能完全排除暴风雪的发生风险。不能忽视的是，除了地理位置和气候条件的影响，人类活动也可能加剧某些地区暴风雪的发生强度。比如，大规模城市化进程中的工厂排放、汽车尾气等，都可能向大气中注入大量的热量和水汽，从而改变当地的微气候条件，进而影响到暴风雪的形成机理。同时，人类对自然环境的过度开发和破坏，也可能改变当地的地形地貌，使得暴风雪的发生呈现更复杂的特点。因此，在研究和应对暴风雪问题时，我们不仅要关注自然因素，也要充分重视人类活动对其的潜在影响。更值得注意的是，即便是同处于高纬度和寒带地区，不同国家和地区在应对暴风雪方面的能力也存在较大差异。一些发达国家和地区，由于拥有更为完备的基础设施和应急体系，通常能够更好地预防和应对暴风雪的侵袭，而较为落后的地区则可能在此方面缺乏必要的准备和能力。这种差异不仅体现在物质条件上，更体现在相关的制度建设和社会动员方面。需要关注的是，我们应该在充分了解不同地区暴风雪特点的基础上，采取差异化的应对策略，努力缩小这种区域间的应对水准差距，从而提高整体的抗灾能力。特别重要的是，随着全球气候变化的加剧，暴风雪的发生规律也可能发生一些新的变化。比如，北极地区的持续变暖可能会使得寒冷空气团的影响范围逐步向南推移，从而改变一些传统的暴风雪发生区域。此外，海洋温度的变化也可能影响到水汽供给，进而对某些地区的暴风雪形成产生不利影响。这些潜在的气候变化趋势无疑给我们的应对工作带来了新的挑战。更应该重视的是，我们应该密切关注这些变化趋势，及时调整应对策略，不断完善应急预案，以确保在未来应对暴风雪灾害时能够做好充分准备。遇到暴风雪时，采取正确的避险和逃生措施至关重要。首先，需要充分提高警惕，关注当地的天气预报资讯，尽早做好防范准备。其次，一旦暴风雪来临，应保持冷静沉着，根据实际情况采取相应的应对行动。与此同时，还要注意保护好自己和他人的生命安全，避免因匆忙而造成不必要的伤害。此外，值得一提的是，在暴风雪期间，不仅要关注自身的安全，还要主动为他人提供必要的帮助，这不仅体现了人性的美好，也有助于整个社区的共同抗灾。不能忽视的是，除了各自的自救能力，社会各界的协调配合也是应对暴风雪的重要保障，这就需要我们时刻保持警惕，坚持不放弃任何一个生命。特别重要的是，一旦暴风雪来临，最关键的就是要做好适当的避险。如果在户外，要寻找就近的建筑物或者避难点，尽快进入室内。同时，要尽量远离大树、电线杆等可能倒塌的高大物体，以免被砸伤或触电。
与此同时，也要避开狭窄的街道和弄堂，选择宽敞的地方前进，以免被大雪阻隔或被吹倒。更值得注意的是，当在车上时，也要迅速找到安全的地方停车，不要试图在大雪中行驶，这会大大增加事故的风险。总之，无论身在何处，第一要务就是要迅速进入安全的场所，切断可能的危险源。需要关注的是，进入室内后也要继续保持高度警惕。不能忽略的是，暴风雪通常会导致停电断网，因此要提前做好相应的应急准备。例如，要确保手电筒、收音机等应急设备能正常使用，并准备好必需的食品和饮用水。此外，还要注意室内温度的维护，适当使用取暖设备，以免因过度寒冷而发生意外。特别重要的是，要及时关闭门窗，阻隔外部寒冷空气的侵入，同时还要留意是否有通风管道，以防一氧化碳中毒。更值得注意的是，即使一时暂时安全，也不能掉以轻心，要时刻关注外部情况的变化，做好随时撤离的准备。与此同时，如果条件允许，最好能主动联系当地的应急机构，了解最新的天气动态和救援措施。这不仅有助于掌握第一手资讯，也有助于获得专业人士的指导建议，从而制定更加合理的应对策略。此外，值得一提的是，在联系过程中要尽量保持通信线路的畅通，即使无法直接呼救，也要设法向外界传递求助信号，以便救援人员能够尽快找到受困者的位置。不能忽视的是，如果实在无法离开或者联系外部，至少要设法确保自己和他人能在室内安全避难，并积极配合救援工作。特别重要的是，在暴风雪期间，个人防护和相互救助同样重要。首先，要确保自己能够保持体温，防止因寒冷而出现严重的健康问题，比如冻伤和体温下降等。为此，可以采取穿戴保暖服装、减少活动等措施。与此同时，也要关注他人的状况，主动提供必要的照应。更值得注意的是，如果发现周围有脆弱群体，如儿童、老人和残障人士，更应该主动伸出援手，确保他们的安全。此外，由于暴风雪可能造成大量废弃物和堵塞道路，社区内部的互帮互助也尤为重要。大家共同清理积雪、修复受损设施，都有助于提高整体的抗灾能力。更应该重视的是，一旦外界的救援力量到达，我们要积极配合他们的工作。首先，要如实报告自己和他人的具体情况，为救援人员提供必要的线索。与此同时，也要遵照专业人士的指令，采取正确的避险措施，切忌自作主张而造成不必要的损害。更为关键的是，在得到救援后，也要尽快离开危险区域，及时到指定的安全地点进行休息和医治，以确保自身安全。需要特别留意的是，不要轻举妄动，盲目前往不确定的区域，这很可能会让自己陷入更加危险的境地。值得一提的是，在暴风雪期间，我们还需要注意一些容易被忽视的细节，比如要时刻注意自己的体力消耗，适时补充食物和水分，避免因过度耗费而出现虚弱。此外，还要密切关注周围环境的变化，如果发现有任何不安全隐患，要立即采取应对措施。不能忽视的是，即使在安全地点，也要保持警惕，如果发现身边的人出现异常情况，也要及时进行救助。更值得注意的是，如果有条件的话，可以适当携带一些简单的急救工具，以备不时之需。这些看似微小的细节，却往往在关键时刻成为生死攸关的重要保障。容易被忽视的是，即使在室内安全避难，我们也要不断调整应对策略。比如，如果发现暴风雪持续时间过长，可能导致食品和水源耗尽，就要及早做好应急补给的准备。同时，还要时刻注意电力和取暖设备的使用，防止因过度使用而引发火灾或中毒事故。需要特别留意的是，如果受困时间过长，还要注意个人卫生和心理健康，适当进行一些娱乐活动，缓解紧张情绪，维护良好的生活秩序。更为关键的是，要保持乐观积极的心态，相信救援力量一定会尽快到达，共同度过难关。谢谢您按赞、留言、订阅和开启小铃铛。
我们将会每天更新世界各地最新新闻，持续用科学的角度探索气象事件背后的复杂真相。